Webcam 我们也非常推荐它应该也是 CAPC 的一个标准配备。那其实大家可以想象啦，其实包括 iPad 自己也发现这个问题，所以它第2代也会放。好，再来呢就是周边设备。其实周边设备是什么呢？其实很简单，这个其实就是你用 Windows 做 CAPC 的最强的一个地方，因为它是一台 PC。我刚刚前面讲，它是一台 PC， 所以它可以接你市面上所有买得到的 device。那如果你在设计整套 solution 的时候，什么是你的强项呢？跟 iPad 比起来，就是因为它有 USB， 你可以提供一个 docking， 做组合式的，比如说你可以做一个 keyboard 的一个组合。其实很多OEM厂商已经开始有一些，不管是 prototype 已经上市的东西，你可以看到很多的新的设计。比如说 ，OK， 它是分离式的，你接上一个比较轻的 keyboard， 啪就可以合起来，你也可以带着走。如果你今天不需要 keyboard 了，你选择想要带一个比较轻的一个组合出去，你也可以单把萤幕拔起来。或者是说，我们刚刚一开始的是那张图就是从 Slate 一直到 Gaming PC 到 Desktop 到 Gaming PC， 你就会发现一件事情，其实如果你的 Slate PC 对你来说，它的 CPU 它的效能是够用的，那你家里还需要买一台 Desktop PC 吗？你的公司还需要再买一台 Desktop PC 吗？这其实大家可以去想一下，就是如果你家里就有一个很好的 monitor， 接了一个 keyboard， 接上一个 docking， 你一回家之后把你的 Slate PC 插上去，它就是一台标准 PC 啦。那你这个东西你既然会随身带走，假设我们可以把重量做在大家可以接受的这个重量以下的话，比如说500-600克，我们是希望那你这个东西你会很愿意带着走，因为你出去任何在那里都可以用看个 email check 一下5分钟再塞回去，那你很乐意把它带回公司去嘛？那你带到公司之后一样，如果它有个 docking， 你一样把它插上去，啪又可以用了。那所以在这种情形下，其实你觉得 user 会比较倾向于接受哪一种 solution？ 就是他必须要去买一个单独的 device， 而且是非常 unique、非常独特的操作经验，不管它好用不好用。然后到了公司要再去接另外一台电脑，回家还要再去用另外一台电脑，资料还要同步接来接去。你觉得最终使用者会接受哪一种 scenario 呢？好，我们来看一下chipset 以及 memory 的一些建议那其实很简单啦，其实跟所有的 PC 我们都是这样建议，就是你的 CPU 然后显卡的功能以及这个多媒体加速的功能，机体大小之间要取得平衡如果你用了一个很快的 CPU， 但是你的 GPU 很慢那很多 application 跑起来其实还是不尽如人意所以其实这样来讲的话就不太合理。那所以我们希望在这中间取到一个平衡那如果你采用的是比较低阶的 CPU 或 GPU 的话，那我们建议就多一点 memory 那其实我们现在一般来说我们希望是说可以到2G 以上的 memory 它跑起来会比较快一点。那在电源管理这边其实电源管理是我刚刚提到，就是我们的过去tablet PC 的一个弱点之一那要来解决它，不是单纯就是从作业系统能够解决的其实最主要还是硬体的架构。就是你在这设计整台 Slate PC 的时候，你上面所有的 device 你能够支援所谓的 selective suspend 一旦系统要进入将来的架构可能除了 S3、S4 之外，它颗粒会做得更细都是有可能的。那你所有的 device 必须要能够都，比如说它要系统整个进入 S3 或 S4， 你的 device 要能够相对应的进入 D3 或 D4。那否则的话，比如说你觉得你已经关机了，但是你的 WiFi 还是 on 的那其实就是在耗电。那只要有一个 component 没有做好，那你整个耗电的表现就会很差。好，这边提到的就是正常操作模式以及它 idle 的时候要能够撑多久大家觉得哪一个比较重要？其实我的看法，我会认为 idle 更重要。idle 能够撑多久其实更重要，因为其实你在用这样子的 PC 架，即使它是500克你大概以我的经验，大概也不会有人愿意
连续4个小时、5个小时，哦，一直拿着用，因为它还是有一个重量，即使它只有500克，哈。但是相对这个带 idle 的时候能够用多久是更为重要，因为你不会喜欢动不动就去充电，你不会希望一个 device 是每天都要充电的，不管你有没有用它，这是一个很糟糕的体验。那所以其实 idle 是更为重要。将来的设计铁定也是，就是我们希望是做到什么 ？S3 换阳2秒之内，它是一个 instant on， 所以我们希望能够在 S3 这个模式下，你的待机要越久越好。好，接下来提到就设备类最后一项，就是这个是重中之重啊，影响到你整个 Stay PC 体验其实最重要，除了我们刚刚前面讲的重量、功耗，就是电源管理以及散热之外，最重要的是什么？就是你触摸屏的效能跟品质。这个会直接影响到使用者对于你这台 Stay PC 整体quality 的一个感觉。这边基本上接下来要提的都是我们在Windows Logo Program 就是微软的硬件的 logo 里面提到的几个规范。大家可以看第一个，大家可能对触摸屏如果不是那么了解的话，我可以借这个机会跟大家讲一下。触摸屏它现在是变成一个标准的 HID 的设备。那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 HID 的设备意味着 Windows 有很基本的支持，它有 HID 的 Class Driver 的支持，所以它会跟过去我们用 USB 的滑鼠跟键盘一样，只要你把触摸屏的 USB 口插上 PC 就直接可以用。它不会有一个安装 driver 这个过程，它是一个非常标准的。因为我们基本上我们也是 HID 协会的我们从 Win7 这个之前我们就扩展了 HID 的 usage table， 所以它现在是标准之一。所以对触摸屏大家不要再 confuse， 它就是一个很标准的 HID 设备，插上去就可以用。那我们在这边呢有几个额外的定义的需求要求，就是第一个，萤幕的分辨率就是它不可以低于25 ppi， 它每一寸里面不可以低于25个点，这是 logo 里面要求。基本上，其实如果各位是 OEM 的话，你在选择品一个最简单、最低的要求就是它一定要过 logo。根据我的经验，可以跟大家说，就是我们不保证过 logo 一定可以的触摸屏一定可以提供一个很棒、很赞、非常好的一个体验。但是如果不过 logo， 我可以告诉你，不过 logo 过不了 logo 的话，保证是很糟的。所以过 logo 是一个最基本的要求。好，然后 sampling rate，sampling rate 我们 logo 的要求是50赫兹，但是其实我们的经验是告诉我们，大概要100赫兹以上，它的整个感觉user experience 才会比较好。好，再来就是 Ghost， 也就是这些也就简单讲，就是如果你手没有上去的时候，你不能有任何讯号回传，这是很基本的你不能有其他的杂讯在这个都是也是 logo 的几个要求，做 logo 测试的时候都会测到好，再来就是 logo 的要求里面，我们会要求大家触摸点的精确度它会要求，比如说你点下去，你可以发觉如果你有看过做 logo 的那个 tool， 我们这其实就是一个手动测试，所以我们会要求所有做触摸屏或者是做整机的厂商，他要把机器寄到我们实验室，然后由我们手动来做检测。我们会有像那样子的图，要求你在触摸屏上画一条线，或者是点几个点。那当你的点超出了我们这几个标准之后，就会判断失败。这个是为了确保使用者点下去，他有那个所见即所得这样的体验。好，触摸屏的覆盖率其实我想我接下来提到的是几个触摸屏过去常见的几个 issue， 然后大尺寸触摸屏常见的几个 issue， 这个也会影响到你触摸屏的体验。有些东西我必须承认，有些东西不是我们做 logo 测试的时候容易发现的，它可能是属于良率的问题，所以其实还是要以使用者你实际拿到那个产品之后手动做测试的感觉为准那常见的几个问题是什么？第一个，它可能边边角角的地方就不灵敏，
背面角的地方可能不灵敏。其实包括 iPad 都有这个问题，它会有一些我比较过不同就是同一批买，但是不同的 iPad 的 model， 你会发觉其实有几台机器就会有这个问题，边边角角比较不灵敏。再来就是我们会要求它要能够回报一个正确的尺寸。你这样的这个机器呢，你本身要告诉 Windows 你的尺寸到底是几 mm 长跟宽比例是多少，这也是 logo 的要求之一。然后呢，有最快的反应速度。这个其实有时候你要自己去看、自己去试才会知道。再来就是说呢，有的触摸屏呢，它会在工作温度，比如说它过热的时候，它就开始没有反应，或者是不灵敏。这个也是触摸屏常常出现的一个问题。还有的时候它插电跟不插电跟靠电池也会有不同的反应，所以这个都是触摸屏常见的几个问题。好，然后你出厂前要调校，Windows 本身有调校的程式，所以你要确保一件事情，就是第一个你出厂前要调校，而且你调校的结果应该要跟 user 自己调校的结果是一样的，否则的话就会造成user 调校完就又乱掉了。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就是 Windows 7它提供了几个预设的功能。其实我们可以先来看一下平板电脑提供的几个主要情境以及 Windows 7目前的一些 offering。好，我这里只简单列了6个。其实大家可以看这6个应用的时候，一边想一下如果有 iPad 的使用经验，你可以稍微想一下哪一种是你觉得更好的。我们单单从软体的角度来，你先不要考虑这个机器拿起来多大多重你先从软体的程度来考量哪一个是你要的。第一个网络浏览跟购物，我们比较的对象是 Safari，iPad 上的 Safari 跟 IE9。你会发现，如果你看 IE9 的界面，其实它已经非常的干净。就简单的这个层面来讲的话，其实已经没有什么差别。你可以试着，比如说拿一块All-in-One， 或者是拿Tablet PC 来装 IE9试看看。基本上的 UI 已经跟 Safari 相差无几。但是你比对